哎，你听到了吧？我在踩刹车的时候啊，一直有嗡嗡的声音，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。这种情况去修厂，他们会让你更换刹车油、打磨刹车盘，甚至严重的还会让你把整个刹车系统都给换掉。你钱是花了不少，问题啊是一点都没有解决。其实咱们车上有一个零件是很多修厂都不愿意告诉你的，因为它花不了多少钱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它叫制动助力传感器。咱们给它拆出来看看，拆起来也非常简单。咱们先拔掉插头，再把这头管子啊给它拔掉，然后顺着这根管子往下捋，拔掉这头。OK， 然后啊继续往下捋，把它这头也给它拔掉。OK， 你看这就取下来了。这个制动助力传感器啊，主要是用来监测助力泵内部的压力或者是真空度的状态，用来实时监测助力泵内部的真空负压。如果它坏了，负压失衡，真空不足，就会导致刹车踏板变硬，甚至感觉刹不住车，同时还会有嗡嗡的声音。这种情况你花个几十块钱从网上买一个新的给它换上，问题就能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简单？关小每天学点车知识。